帮手调查官涉嫌诈领加班费，调查局一名阳性调查官当年以最高分考取调查官之后，两度遭拔擢调法务部办事，不过遭同事检举阳性调查官下班却福报加班，实际上呢，他是去健身房或是去看房子，诈领加班费数十万元。调查局则回应，如果查证属实，将从严惩处，全案朝诈欺罪侦办。那很荣幸能够被邀请参加今天的这个座谈会。当年度特考以榜首之姿进入调查局，阳性调查官还在座谈会分享心得，不料十多年过去，他竟被爆出涉嫌福报加班、诈领加班费。所以我们对于国家国事，我们要用尽心尽力的态度。那在操守上，好，跳过这边。讲到操守，却突然忘词说不出来。这名阳性调查官成绩优异，因此2018年遭拔擢，借调法务部办事，负责国会联系。因此下班后还是需要紧盯手机协调横向的沟通。不料2021年、2022年，他被其他调查官检举加班，偷偷到健身房运动，甚至跑去看房，期间诈领数十万的加班费，因此遭检方约谈。若查证属实，必从严惩处，绝不宽待。证人必先证己，本局重申维护工作纪律的决心。阳性调查官讯后遭请回，而借调法务部办事后，每月加班上限提高到80小时，是否每月都报好报满还有待厘清。另外还传出阳性调查官遭法务部长蔡清祥赏识清点，调查局也在澄清，阳性同仁在107年3月间就已经借调法务部办事，而蔡部长是在107年7月间才到任，此部分我们特意澄清，疑似福报加班又上班吹嘘，才让同袍眼红检举。帮手调查官这下真是害到自己。记者陈子安、斑马王家台北报道。